反正不是那么舒服。刚才我刚才扭的时候说里面会痛吧？嗯，是吧？对，还不是表面的那个地方痛，对对，对吧？可能就是因为这个水肿引起的痛。嗯，骨头里面的水肿是最难消的。哦，所以我就想问你，你接下来两周我要求你制动，你做得到吗？做不到，可能还要跳是吧？跳可以，哎，是。你运动的时候不觉得，但是你运动完你就会，哎呦，这里面阴酸痛。一定要好好制动，好不好？好。嗯。那么现在我们就是说该怎么办？我其实受伤挺不在意的，就是平时我也有受过伤，我骑摩托车有受过伤，但是那段时间没有什么工作，其实就还挺不在意的，也不会去看医院，就觉得扭伤就过几天就好了。这次为什么这么在意？因为我觉得会影响到我之后的跳舞，滑滑板啊都会影响到，我就挺烦的。最近一直在玩滑板，然后就脚伤了之后就没有办法运动，就可能想让它着急好了。因为下一期就要跳舞了嘛，也不想因为脚然后会影响到一些东西。两天后就要录制新一期的街舞节目了，王一博要和队员们一起上场跳舞。因为很在意这次的输赢会关乎着队员的去留问题，他才选择去看医生。你现在走路怎么样？走路感觉有困难吗？我没有那么敢使劲走。一般我们初步的从你的肿，我们就分为一级、二级、三级。你这个二级勉强，比一级可能稍微重一点，因为上了两个人带。有时候如果只上一个单纯的一个人带的话，我们就肯定是一级了。那你们的意思就是拉伤了，没办法回到最开始的状态了，所以说就是不可能跟没拉伤的时候一模一样，不可能。所以要用肌肉去辅助它，不会再。对，肌肉辅助的时候不用再去受伤。所以说，那就是这其实没啥事。其实没啥事，自己会说。那两边不一样说法，那其实我对这种没有任何问题。那对于运动员来说，这种就算是。我觉得这是运动员的说法，对，那是对于老百姓的说法。试着以运动员的标准要求自己，对医带来的新视角多少缓解了一些焦虑。那种静养式的，可能我觉得现在想想可能不太适合我，
我觉得像运动员方式的那种恢复他的肌肉力量，然后让他保持不再受伤，更适合我一点。街舞节目还没结束，另一边又要兼顾新剧的拍摄工作。给出这个时间，我觉得比别人大得多。然后你决定好了，点头。今天他将完成一场重要的情感戏。你好，你好，你点头，我还在，然后就开始。现场所有人全部闪开。那陈静，哟，愉快，开始。就是感受，你学四年学八年，你告诉我，你来一个。往后往外走，摇摇摇，停，非常好。这一天也是他23岁生日。往年过生日还意味着一年一度的摩托车赛要开始了，但2020年却连比赛能否举办都不知道。我本来就是不特别爱说话的人，这性格怎么样形成的，应该小时候就这样的。从小我爸妈都挺支持我做我喜欢的东西，喜欢就是想做好吧。每个人有每个人过的方式，我没资格传递别人什么。可能对我来说，还是想赢的，因为也会想证明自己。但是确实就是有点未知。